第一次网恋奔现，你就站在原地，我马上过去。第一次奔现就奔了个低音炮，黑炮。见了你一定给你一个熊抱，那我见了你一定大大啵一个。好紧张，要不下次再见吧。鸭血香菜来了。少年抱青蛙，嘿嘿。翻车了，脸黑就别穿白衣服了吧。熊抱，大大啵大啵大大啵大啵。在网上咋那么不要脸呢？咋抱咋亲啊？大大啵大啵。一杯拿铁，一杯。你喝什么呀？鸭血香菜。我叫小轩，都出半个小时了，现在走功德也还在。我先去个厕所啊。他长得真牛逼，人家能看上你。我们俩在网上都好了一个月了，稳定了。要不走吧，波儿也没多少钱。不用了，谢谢。你喜欢手也爱我衣服上，半个小时都多出了。那现在约哪儿啊？我到了，你回去吧。假装说我住这儿吧，让他知道我真实地址就完了。这个角度也还行。嘿嘿，哎呦，不行不行，我送你下去吧。不用不用，你走吧你走吧。我送你吧。不用不用不用，我自己上。你走吧，我真进来又送着不着了，也不知道年底能不能住进来。一个小孩，爸，我回来了。哎，不是这个吗？我刚搬来没多久。我一路了，趁热吃。那你见了我给我买个大红薯吃。我下次不约你了，认识你很高兴，小轩。我叫唐龙。